70多年中，我没想到今天真能看到你的灵魂。93岁那年，她在台湾忠烈祠找到了牺牲77年的丈夫。她一遍一遍地抚摸着牌位上的名字，思念着这个她一生寻找的人。我是孙春龙，一个打扫战场的人。2014年，重庆志愿者方飞接到一个电话，一位93岁的老人说：“我想知道我的丈夫是怎么死的。”那是抗战胜利70周年到来的前一年，我们在北京召开了寻找你身边的抗战老兵的新闻发布会。我们齐聚这个国家的首都，召开了一次关注抗战老兵以来最大规模的一次新闻发布会。媒体的报道铺天盖地，让这段历史以从未有过的光鲜重返公众视野。这也揭开了诸多个体被隐藏多年的伤疤。有无数耄耋老人或者年逾古稀的孩子在电话里向我们啜泣，诉说战争的残酷和历史的不堪。这位老人名叫张淑英，1935年14岁的她嫁给了一位名叫钟纯新的军官。2年后的1937年8月12日，丈夫匆匆赶回家，说他要去上海。张淑英清楚地记得那一天是七夕节，她送丈夫到火车站，丈夫抱着她说：“阿妹，我会回来的。”第二天，淞沪会战爆发。我走了，我就后就走，他马上走。然后我2个人走的时候，一句话都没说。白天都盼了晚上都盼了天亮。年幼的张淑英并不知道打仗是怎么一回事，直到有一天，日本飞机的炸弹落在了家门口，她惊恐地给丈夫写信说：“你一定要注意安全。”丈夫说：“阿妹，我答应过你，我会回来的。”最多半个月，张淑英就会收到钟崇新从战场写回的家书。有一次，丈夫来信说，他的2个勤务兵已经阵亡，万一我死了，你就随便吧。这让张淑英隐隐有些不安。不久后，丈夫的勤务兵找到她，通知她立即离开南京，前往武汉。她的丈夫会去武汉找她。她不知道的是，上海已经失守，敌人正向南京进军。那是在冬天，白雪漫天。此后，丈夫再也没有来信。在武汉没有等到丈夫，敌人再一次逼近，张淑英只好孤身一人来到钟纯新的老家四川荣昌。她想，如果他活着的话，一定会回家。钟纯新的父亲早亡，母亲一直守寡，荣昌家里剩下的2个女人，一个在等丈夫，一个在等儿子。直到1944年春天，张淑英在大街上碰到了丈夫的一位战友，从她欲言又止的神态中，张淑英已经明白了一切。7年前的那个冬天，她的丈夫于南京阵亡。盼了1年半年多都盼不到，我现在没希望的了，我现在走了。5年后，新中国成立，张淑英改嫁，生了2儿1女。1983年，丈夫去世，张淑英将3个孩子叫到跟前，告诉他们：“我曾经有过一个丈夫，你们帮我去找。”孩子们帮母亲从史料中找到了前夫牺牲的记载。时任87师少校师部参谋裘广汉写了《淞沪抗战暨南京失守纪实》一书，有这样一段话：城外部队苦战3日，打到12月12日上午，第71军第87师的3个旅已伤亡殆尽。259旅旅长易安华、参谋主任钟纯新和旅部值守官兵全部阵亡于雨花台阵地。张淑英告诉孩子：“我不甘心，一个生命不应该仅仅是这一段简单而又冰冷的文字。”她想知道她心爱的丈夫在生命的最后一刻到底经历了什么。接到电话，寻找钟纯新的行动迅速展开。江苏志愿者四海在中国档案网上查到了钟纯新的照片，有心的志愿者将钟纯新的照片和张淑英年轻时的照片合在一起，
给他们做了一张合影。湖南志愿者晴天在档案馆里查到了钟纯信的资料，里面注明他是牺牲于南京保卫战。更让张淑云激动的是，在台北的忠烈祠里，我们找到了钟纯信的牌位。奶奶说：“我想去台湾。”我问奶奶：“你这么大年纪了，身体吃得消吗？”奶奶说：“如果我死在路上，你就带我的骨灰去。”我能看得到他的灵验，我差点都不怕，我就是死了我也值得了。忠烈祠的接待仪式庄严而又细致，戴着白手套的礼兵将牌位请下来放到主祭台上。鞠躬，再鞠躬。一年两个，70多年中，我没想到今年只能看得到你的灵位。但是我看到你的相片，我心里好高兴，好激动。我现在回去也唤醒了我的孙女也留了，我死也无憾。就可惜你长得美人的美人那种的。你舍不得啊？对，舍不得没有办法，以后来不到了，都放永别了。从台湾回来后，奶奶的身体竟然好了很多。她不停地向所有帮过她的人织毛衣。她的左眼失明，她是用一只眼睛一针一线地织好毛衣。那年冬天，我收到了奶奶寄来的包裹，是一件浅色的毛衣，未等着身，暖意已扑面而来。穿在身上，竟然发现上面有一根长长的白发，用手去扯，发现已经被织进毛衣里。那一定是奶奶织毛衣时掉落的。一同寄来的还有2双用毛线织成的毛茸茸的婴儿鞋。我说：“奶奶，我的孩子都上中学了。”奶奶说：“这是送给你的孙子的，我等不到那一天，但我想给他留一个礼物。”这句话让我笑着笑着就流出了眼泪。2021年3月，奶奶100岁生日。在之前，奶奶住了好几次医院，志愿者为她筹款，帮她请保姆，告诉她：“奶奶要坚持，我们要让你看到，为这个国家牺牲的人一定会享受到这个国家至高的荣誉。”奶奶说，她人生的心愿已经完成，唯一的遗憾是她想知道她的丈夫钟纯信到底是怎么死的。这是一个令人揪心的话题。对于深爱的人来说，她想知道的是丈夫在生命的最后一刻到底经历了什么。历史并没有留下太多的细节，当年那些为国捐躯的将士有80%连名字都没有留下。半年后，奶奶离世。在此前，重庆的一家墓地为钟纯信捐赠了一个衣冠冢。奶奶留下遗言，她死了之后不能和钟纯信安葬在一起，因为她后来嫁了人，她要对得起后来的丈夫。她说，把自己的骨灰放在钟纯信的对面，她要看着他。2025年5月，我们位于湖南南岳时光之城1944的抗战记忆展览馆落成。我把奶奶送我的小毛鞋放在展览馆里，我明白她为什么要送这份礼物给我。历史的传承永远不能放弃。就在前不久，潘石胜老师发了一篇研究文章，他看到一本书《凝视兴亡之际的中国》，作者山北实言是一名日本记者。这本书记载了他在2战中国的见闻录。1938年1月9日，山北来到南京中华门，他写道：“目光所及，到处都是中国士兵的尸体。有一具尸体，应该是一位名叫钟纯信的军官，
在尸体的旁边有他被任命为少校的满是血迹的委任状，还有副官印章。这不就是奶奶临终前还在惦念的事情吗？他想知道他心爱的人在生命的最后一刻到底经历了什么。中华门战斗，那是南京保卫战最为惨烈的战场。1937年12月12日，雨花台阵地失守，敌人动用坦克将城墙炸开，中国守军立即组织敢死队，将占领城墙的200多名敌人全部歼灭。驻守于此的中国军队面对敌人的飞机、坦克、大炮，拼死也没有放弃阵地，直到最后迫不得已才受命退出战斗。今天的中华门上依然可以看到累累弹痕。仅此献给88年前的今天，在南京中华门阵亡的钟崇新，以及深爱他一生的妻子张淑英。我们找到了他的帽徽。我爸爸临终之前心心念念的就是我的爷爷。你咋了？2天来回家了。